你敢信？只要把高锰酸钾和白糖放进木头里，就能钻木取火。先看视频。高锰酸钾加白糖啊，钻木取火。我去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加入高锰酸钾和白糖就能瞬间取火成功。话不多说啊，高锰酸钾还有白糖我已经准备好了啊。这个呢是我做的钻木取火的装置啊。据我所知啊，这个钻木取火最少也要十几分钟才能出现火花，它视频里面几秒钟就能出现火种，这太不可思议了吧。那么这样啊，我们先不用高锰酸钾和白糖，正常的钻木取火看看多久才能出现火种啊。然后我把这个洞里放点易燃的钢丝棉啊，咱们看看效果啊。我去，我转了这么半天，这个钢丝棉也没有燃烧的迹象啊，就是这个木头摸着特别热。接下来倒入高锰酸钾，再加入白糖。兄弟们，接下来就是见证时刻的奇迹了，看看能不能着啊。我去，我着了，兄弟们，往回看，刚才直接冒火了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，这比传统的钻木取火要快了很多呀。你们谁能给我解释解释这到底是啥原理？